嘿，朋友们，12月1号，全新的国行 PS5 正式发售了。那新款和旧款到底有什么区别？该买光驱版还是买数字版？如何玩到更多的游戏？那本期视频会基于我使用2年 PS5 的经验，给现在想要入坑的朋友一点点小小的建议。干货很多，可以点赞收藏，慢慢观看。我们先来说说新旧款到底有啥不同。首先，新款的机身设计更加紧凑了，重量也减轻了不少，但旧款的底座被拿掉了，得另外掏钱买，要229块哦。其次，光驱变成了可拆卸的，换句话说，如果你买了数字版，后悔了也能单独买个光驱装上，当然得花759块。第三个变化是硬盘变得更大了，那现在1TB 的容量比原来的825G 多出了不少的空间，可以多装1、2个游戏了。那最后一点，价格变得更亲民了，光驱版现在只要3599。数字版更是只需要2999，我记得当时我买的时候得要3999呢，而且还得靠抢。那总的来说，新款的 PS5 呢更加的轻巧，硬盘更大，价格呢也更友好了。想尝鲜的朋友，现在是个好时机哦。那首先明确一点，不管是国行还是海外版的机器，在性能上没有任何的差别，最大的差别还是体现在游戏阵容上。国服确实没有什么好玩的游戏，但是这个问题可以通过一个小的技巧来解决。视频的后面我会讲到。那国行的好处呢有2点，首先是享受整机的2年质保服务，其次价格上呢也更有优势。但是今年这个优势呢变得很小了，只有100-200块钱的差距，不像 PS5 刚发布时，日版的机器一度炒到5000多。那如果你不是那种硬核的玩家，还是老老实实买国行吧，因为保修还是挺重要的。像我的手柄呢就曾经坏过，去到索尼的售后点给我免费换了一台新的。那关于买光驱版还是买数字版的问题，以往我都会推荐大家买光驱版，但是鉴于今年的光驱可以拆卸了，就算买了数字版，后期也能买个光驱给它装上。这么看来，数字版似乎是更有性价比的选择。大部分人都不是那种天天泡在游戏里的玩家，那如果你每天游玩的时间不超过2个小时，我觉得数字版就够了。像我自己虽然买了光驱版，但由于我只玩非法这种年更的游戏，没有买碟的必要，光驱呢也没怎么用，省下的这几百块钱足够你开一个2档的会员了，里面的游戏多到你1整年也玩不完。那说到会员啊，我以港区为例，分为3档，基础档每月有免费的游戏，外加在线联机。那升级档游戏呢更多，包含了一些受欢迎的游戏大作。高级档最多加入了一些经典的游戏。我一开始呢是买的2档，但由于我太忙了，真正玩过的游戏呢并不多。现在我就降级到基础档了。那如果你是新手，想尝尝鲜，2档会员呢是个不错的选择，建议你按月开通，有需求呢就继续续费。1档的会员我不太建议，可以玩的游戏无论是从数量上还是质量上都不太行，仅适合那些明确知道自己想玩什么游戏的玩家。最后回到之前那个关于国服游戏少的问题，想玩更多游戏呢就得换区。在你拿到国行的 PS5 之后呢，去做一个港服的还原。方法呢很简单，只需要上某宝搜索 PS5 港服备份，然后找个销量高的店铺下单，他们会给你详细的操作步骤。等你还原成功呢，你的游戏阵容呢就大大增加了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了。如果觉得对你有所帮助的话，欢迎点赞、收藏、关注。有更多的问题，欢迎在评论区和我交流。我是戴伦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 ，Peace。